周深，你怎么也来了？你在你的歌坛好好唱你的天籁之声不行吗？你来跟我们演员抢什么饭碗？周深的唱腔自带唯美风，每次听他的歌声如同在阅读一篇古典名著，欣赏一幅高山流水墨画。那么今天就在为大家分享几首他演唱的神迹歌曲吧，真的是首首惊艳娱乐圈。周深曾在动感地带世界杯音乐盛典第16届咪咕会演唱歌曲《心语》，治愈的声音加上咪咕黑科技带来的舞美，瞬间360度沉浸超感官的极致视听盛宴。这惊艳歌声和舞台效果，反复观看一遍也不夸张吧。加厚这首歌配上周深嗓音的清幽特性，听下来情感的表达强烈却又不强势，细节处顿挫起落，一拍接着一拍，不断将眼泪积聚，声断气不断，抑扬缠绵的韵节宛若溪水般涓涓细流，不知多少的听众红了眼。人情世事嘛已经看透透，有谁人比你较重要，我的一生幸福领导家在幸福是吵吵闹闹，当台当去的时阵哪头，我会留你心脏，因为我会不敢帮你为我目屎流。歌曲《亲爱的旅人》啊，是宫崎骏经典之作《千与千寻》的主题曲。歌曲聚焦于影片成长与离别的伤感主题，极具现实意味，唱哭一众网友。而当周深轻柔的声音和着优美的旋律飘出来的时候，我莫名的安宁起来。周深与杨丽萍曾一同演唱过歌曲《和光同春》，周深的歌声干净辽远，杨丽萍的舞蹈灵动精致，两位搭档真真的视觉听觉盛宴呀，小编才意识到原来这就是升级的意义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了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哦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一万五年